下好，我是阿len今天2016年我很重要的事情要宣布，可是呢，因为我需要很多人群来听我宣布，所以等一下我会去那边宣布。各位，我有很重要的事情要宣布，大家可以停下来听我讲一下吗？粉红绿灯的朋友，对面的同学们，我很重要的事情，走过路过的朋友，对，来，拜托，对，很重要的事情要宣布。各位，听我讲一下1分钟，他可以拿手机帮我开个视频。对，帮我一下嘛。OK 啊，这边的朋友可以帮我开个手机直播一下吗？我很重要的事情要宣布，1分钟就好。今年2016，在信义威秀这个椅子上，带来各位满满的大风车。各位买胡椒饼的朋友们，我有很重要的事情要宣布，希望大家能够拿起手机看一下直播。可以的话就对过来，对，这个题比较好，这个题比较好，真的。谢谢你们啊，这个对。OK， 好，各位要开始哦，今天2016，在饶河夜市这个椅子上，会给大家带给满满的大风车。各位，我在这边有很重要的事情要宣布。今天2016，我在林森北这个椅子上，会给你们带来各位满满的大风车。今天2016，各位，有重要事情宣布，你会红，你真的会红，厉害。阿嬤自从我装那个怪咖之后，我都梦到怪事哎。弄点怪咖，当然也梦见怪事，弄点好人家有好事啊，讲囡仔哎。娘回来就是对啦。该过来呼唤就是交换名词。